这看到你拍什么吗？看到。哦，这边是科技展，那是教育展，这边资讯业不一样。地图，谢谢。走进来。你要看什么？地球，这不能摸哦，不要摸那个气球。你看旁边，哎，我这边下。不会啊，我们希望的是让这里。机器变聪明之后，让我们可以有效的去用机器，它提高我们的产出的效率。现阶段还可以，那你说未来的话呢？哪有这种资料吗？好，我看别的走。这是最早的电脑。咖啡机。不知道为什么。它是会上吗？不知道为什么会想要。所以这个竞赛项目，它其实有非常大的意义。它整个跟产业来讲的话，是紧密结合的部分。好了，这边就资讯业了。一直说要走了。这个。来呀。你看到你想要了。现场那个技术人员呢正在准备工具换成下一场竞赛的这个道具。这没有真的卖啊。真的。没有，就是展示。跟那个好，那有准备好，奖牌又有准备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麻烦哈，听我的口令，预备，3、2、1，开始。好，开始以后手就离开电脑了哈。不知道。还有我们的LED灯等着大家一起
起来抽哦。我跟你再见了，谢谢。就我的经验。